民国110年国庆大典登场，总统蔡英文今年的国庆文告再度向对岸喊话，提出了两个不变，也就是善意不变、承诺不变，还有提出了一个主张，维持现状。总统蔡英文更首次提出了四项坚持，包含坚持自由民主宪政体制，坚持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还要坚持主权不容侵犯并吞，并且是坚持中华民国台湾的前途。整场演说还特别琢磨于两岸关系，表达台湾的立场。台湾愿意为区域的和平发展贡献一己之力。在两岸关系上的立场，我们善意不变，承诺不变，维持现状就是我们的主张。我们也会全力阻止现状被片面改变。两岸解决分歧，必须透过平等对话。重申两个不变，一个主张。总统蔡英文国庆文告首次向对岸提出四个坚持：永远要坚持自由民主的宪政体制，坚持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坚持主权不容侵犯并吞，坚持中华民国台湾的前途必须要遵循全体台湾人民的意志。从1949年中华民国立足台湾以来，已经经历了72年。刻意划清中华民国历史和台湾立足年限，坚韧指导要向国际发声。去年我们送出的口罩是 Taiwan Can Help， 今年他们送来疫苗是友情的疫苗，这就是善的循环。台湾的国际形象不再是亚细亚的孤儿，现在的我们已经是可以而且能够勇敢面对挑战的坚韧之道。蔡总统国庆致辞强调共识化分歧，团结守台湾，分为五大主题，从世界加好友到对中共喊话主权不退让，更要汇集社会力量，誓言带台湾携手走向世界。没有人能逼迫我们走向中国所设定的路径，因为中国所设定的路径里头不会有台湾的自由民主的生活方式，更不会有2300万人的主权。整场演讲，蔡总统共讲50次台湾、6次中华民国和3次中华民国台湾。这回借着国家生日，向对岸表明立场，主权绝不屈服。接着，我讲叶凌凡台报道。也要来关注今年国庆大典上的几个亮点，除了有直升机吊挂巨幅国旗飞越府前上空之外，还有国民女婿之称的指挥中心医疗应变组的副组长罗一军，以及被封为国民女友的冬奥跆拳道铜牌选手罗嘉玲合体领唱国歌。两个人今天一大早就到现场进行准备，罗一军还透露登场前两个人都有吃护嗓法宝喉糖，希望表现可圈可点。眼镜衬衫背心斯文打扮，被网友封为国民女婿的疫情指挥中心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罗一军大声领唱国歌，而站在他右手边明显比他高出一颗头的，则是被誉为国民女友的冬奥跆拳道铜牌选手罗嘉玲。两人为了国庆大典，事前可是特地准备了护嗓法宝。我们也有吃红糖。跟罗嘉玲这边是不是也有一些合作，先配合那个一起训练一下练？我们有刚刚聊天而已，没有特别在一起喝下。已经觉得自己有拍嗓了，还可以。不过这次荣誉获邀领唱国歌的特别嘉宾，除了双罗合体之外，站在罗一军旁边的两位护理师，则是先前在双和医院遭到新冠确诊病患砍伤的陈云珍和施怡君。希望疫情期间，国人能给护理人员更多支持。今年典礼的一大亮点，就是有直升机在国歌旋律余下时，就吊挂平台面积大约有65坪的巨幅国旗在天空中磅礴登场。两大幅国旗在蓝天白云下飘扬，飞越府前广场，让人忍不住抬头紧盯，为典礼再掀高潮，也祝中华民国生日快乐。简报道。
而今年的国庆大典兵力的展演也成为一大亮点，不只是有熊三、熊二飞弹车首度在总统府前亮相，备受瞩目的空中表演有幻象2000、F-16V 还有 IDF 金国号战机各五架编队飞过总统府，展现军事实力。而最后的压轴演出是由雷虎小组五架 AT-3 教练机释放红蓝白三色彩烟，为国庆大典画下完美句点。来宾，请向我们的飞行员掌声加挥手。各位现场的来宾，请将您的目光看向正上方。雷虎小组五架 AT-3 教练机空中分列式成大雁队形，画出蓝白红三色彩烟，压轴冲场。红白蓝三色彩烟是不是非常的精彩呢？国旗配色彩烟在蓝天中格外显眼，接着机队冲上天际，各种视角一览无遗。快速机队续分三批15架次，以每小时300海里的速度，保持整齐划一的队形。空军三型主力战机同样吸睛，幻象2000、F-16B 以及 IDF 金国号战机各五架编队由北往南飞过总统府，旋翼机队则由阿帕契攻击直升机领军、超级眼镜蛇直升机以及黑鹰直升机同样磅礴出场。现在进场的是首次采联建制编队，以迷彩戎装登场的宪兵第202指挥部快速反应连。陆军战力也毫不逊色，打头阵的是国庆老面孔宪兵快反连，首度在国庆以迷彩戎装进场，连长搭乘兵士 C43 型敞篷前导车，其中还有16位女性官兵，巾帼不让须眉也在其中。雄风三型飞弹采用整合式火箭冲压引擎，熊二、熊三飞弹车以及陆射箭二发射车更是首度现身府前，还有云豹甲车、雷霆2000多管火箭车也震撼亮相。地面一共出动143辆军车，空中兵力也有44架次，场面壮观，为中华民国庆生，也大秀我国国防能量。据台北综合报道。继续带您看到每年国庆大会的重头戏，三军越仪队的表演也是求新求变。今年347名队员在总统府前广场展现了花式操枪，并且表演组曲，其中曲目不只是有国军官兵的自创曲，也加入逆风飞翔以及原住民的拍手歌，展现国军的活力。而且在拍手歌的桥段当中，仪队的官兵也以拍枪取代拍手，带来无懈可击的精彩演出。纪录片《看见台湾》的片尾曲《拍手歌》，熟练拍打手上 M1 步枪，发出铿锵声响。三军越仪队动作整齐划一，110年国庆大典上带来全新表演。这是一首充满希望与能量的歌曲。特别把庄严军乐改成原住民经典拍手歌，利用拍枪取代拍手，呈现轻快节奏。而流行元素还不止这样。单手转枪还是抛接枪，通通难不倒三军越仪队。精彩的花式操枪动作流畅利落，耳边响起的则是多首流行歌曲，包含萧煌奇的《逆风飞翔》，鼓励国人逆境中努力前行。花式操枪展现国军活力，这回国庆演奏知名乐团茄子蛋歌曲，敢傻敢冲，一边踏着整齐步伐变换队形，一边表演精准的操枪技法。震撼民众感官的还有壮丽鼓声响彻云霄，鼓队行进间变换复杂队形，定点后不止敲打自己的鼓面，还要敲打队友的鼓。为了这一刻，官兵从5月投入训练，累积400小时苦练勤训，带来完美演出。仪队弟兄现在呈现精诚团结队形，象征国军齐心抗疫。347名队员带来自创曲、流行乐曲，用无懈可击的表演庆祝国家110周年生日快乐。这综合报道。